Hello， 大家好，我是阿信，今天是5月11号礼拜四，以下就是今天的影片。今天大盘下跌127点，成交量是1998亿元。最近台股的情况真的只能用惨烈来形容，继前天贵买指数跌破5日均线之后，今天就连加权指数也跌破了5日均线，连带把大盘的周线在目前也出现一个价跌量增。以美股的情况跟台股来做比较，实在是一个天差地远。美股的 Nasdaq 昨天还创下波段新高，台股今天却是杀了一个乱七八糟。就算放眼整个亚洲股市，也是台湾自己跌的最重。以今天的族群性来说，像是一些观光饭店类股还算强势，不过看起来也只是一个单纯的资金 parking。那整体的情况来讲，并没有什么特别强势的地方。不过要说弱势的族群，哦，今天倒还真不少，像是今天的生技类股就变成重灾区了。上礼拜像是盛鸿或是优胜这一类的药局通路的股价都算是非常的强势，但今天主杀的也是他们。原因在于今天跌幅较重的生技股有不少都是昨天公布财报或是营收，在股价涨多的情况来讲，他们营收又不是特别漂亮，按照最近市场气氛就是先杀再说。不过昨天是营收公布的最后一天，因此营收利空造成的影响会在今天结束，那财报利空的影响到了下礼拜也会结束，或许啊，可以说是整个台股的利空情况会逐渐开始淡化。那如果以现在的情况要谈论选股的话，大概会有两个策略。第一个，现行还没有被破坏，最近很多公司只要公布营收之后都是先杀再说，而且跌幅都不小，所以跌幅太重的情况就会让公司的技术现行被破坏，被破坏的现行它会需要一点时间来整理，让现行重新转好，才会比较有机会在之后转强。那第二个是过去几个礼拜高点越来越低，这部分我们用周线来观察，并且配合扣底值的情况，原因在于现在很多股票都已经把五周均线跌破，造成中期的趋势转弱。那如果股价酝酿个比较大的反弹，关键的五周均线必须要先能够站回。不过不少股票都是这礼拜才刚跌破五周均线，因此要立刻站回的几率并不高。那站回五周均线不高的情况之下，就不是我们的首选标的。总之呢，以现在盘面肃杀气氛还是很重，在这种气氛之下，其实操作也不用过于急躁，就是配合着周线能不能够站上五周均线之后，再来找一个比较好的进场点。假设股价之前跌了一段之后，如果转强重新站回五周均线，那在股价已经先修正的情况之下，反而变成另外一个好的波段进场点位。以上就是今天影片，喜欢我们影片记得按赞、订阅、分享，并且开启小铃铛。那么礼拜六晚上直播见哦。